那么咱们讲完了正一法门呢，接下来讲一下上清法。上清法呢，又被称作为茅山法，也是上清派法术的体系。上清派为传承最久的符箓派道教之一，其符箓呢与龙虎山正一、葛造山的灵宝合称为三山符箓。法术内容广泛，召贺鬼神、祈祷驱邪、符咒治病呢都是常见的法术。但是呢，与正一、灵宝诸派呢有所不同，其更加强调的是存想钻经，并以其作为修行道法的关键。所传的呢，上清大洞真经、黄庭经都是以存想为主的修炼功法体系。那么在存想的基础上呢，又派生出了各种隐遁变化、飞奔三天的道术。该派的高道呢，大多都有较高的文化素养。所以说呢，对于传统的符咒呢，不仅是一般的沿用，也注意加以理论说明。那么像唐代的司马承祯在《修真经义杂论·符水论》中有说法。夫符文者，云篆明章，神灵之书字也。点画有所像，故神气存焉。也就是说就这些符文呢，都是像神灵的书一样，但是呢，将气存到里面去，就可以使用了。在上清符咒法水广泛应用于修真和治病破邪之中。宋代以后呢，上清派的道士又吸取了内丹思想，以充实自己的道法理论。比如说呢，像南宋上清大洞玄宗三清法师萧应叟曾经用内丹思想呢去注释渡人经，认为呢达到了神气经混合之一，返本归元，归根复命，则万神汇聚，化为婴儿。这便是与道合真，获得珍宝。此时呢，便可以施行各种法术，人呢得此宝于身，出入纵横，飘然自在，长春不老，与天齐修。这些呢，也都是一些美好的想法。渡人经中呢，还有其他各种说法，渡真气化土石，土石崩裂；渡真气于枯骨，枯骨成人等等说法。所以说呢，上清法呢，在道法史中有着过于重大的影响。那么唐代至宋前期的时候呢，上清派在诸道派中呢都属于主流地位，得其法路的道阶最高。这样呢，道流照作汇集法术成专书的时候呢，常常也冠以上清的名号。比如说像唐代时候的叶法善，当时也是国师的身份，所行的符法呢，被认为出自汉代正一天师之道法，则其书呢，则冠以上清之号，称之为上清引书骨髓灵文。灵案斋法也被冠以上清之称。有不少的唐宋新出的符箓道派确实与上清派有渊源关系。比如说呢，像北地派所传承的天蓬法中的天蓬神咒也被称作为北地注法，最早呢记载于陶弘景的真造篇。那么在北宋时期的北极天心派呢，虽为正一法脉的法支，但是呢，不仅其法称上有着上清北极天心正法，而且在行法中呢以内修为本，在内修之法中呢又重纯思三光。所以说呢，有无上三天玉堂正宗，高奔内景玉书，专述存思之法，系源自上清法脉。有些道士呢，虽然不是上清法脉，但是呢，亦曾受过上清符箓。比如说像南宋的白玉禅，也就是金丹南宗五祖之一，而兼习雷法，亦曾得到过上清箓。至于呢，世间为人驱邪作妖的道士呢，亦颇有自称为行茅山法者。那么当然呢，对于茅山部分的其他详细内容呢，请移步之前的视频去了解。接下来呢，咱们再说一说三派法门的最后一个灵宝法。那么灵宝法呢，也被称作为中部法，灵宝派的道法总称。唐代灵宝法呢，排在正一道法之上，而在上清派之下，所以说呢，被称为中部法。东晋以前呢，有古灵宝法，是以传授灵宝五符注经，守一司神，专精符法，召克鬼神为主。那么到了东晋时候呢，葛朝府构造灵宝，突出斋法。经过陆修静的整理之后呢，灵宝斋法呢更是风靡天下，并且呢被其他道派呢所取其长。宋代衍生出的东华派，也就是灵宝的分支。此派呢在进一步完善了斋法之后呢，比如说像灵宝御剑、上清灵宝大法等等斋法科书呢，尤为全系。明代以后的正一派和全真派呢，接受其影响，特别在超度、祭炼、破幽等法事中，采撷灵宝斋法更多。
除了斋法以外呢，灵宝法中的各种攘灾禁咒、符水治病呢也非常丰富。同时呢，灵宝法又重经法，在禁语中的《上清灵宝大法》卷15中有说法：灵宝之用，因经而出，经法故，以经中之文为咒，以经中之字呢为符。宋代以后呢，虽然雷法在社会盛行，正一、上清呢等古符箓派呢亦兼修雷法，唯独灵宝一派呢坚持自己原有的经法和斋法，不杂雷法。这其中呢，最为突出和擅长的领域呢，也包括以下几点。首先呢，就是刚才所说的符箓和法术。灵宝派呢也非常重视符咒的运用，他们制作于各种符箓用于破邪护身。这些符箓呢，常常都有足够法力的道士进行加持，并认为具有强大神奇的法力。第二呢，就是举行道教的仪式。灵宝派呢有着丰富的道教仪式传统，这些仪式呢结合了咒语、符箓、无音乐、舞蹈等元素。比如说呢，像灵宝派的开光仪式、斋教大典、接引仪式等等，都具有重要的地位。虽然灵宝派强调符咒和仪式，但是其灵修和修炼法术的方面呢，也是不容小视的。灵宝派的修行呢，不仅仅包括静坐、观想、呼吸法等，灵宝派同时还强调了与各种天神、地神、祖师神仙的沟通。通过仪式、祈祷、供养等手段呢，信徒和道士可以获得神仙的庇护和帮助。而且呢，在灵宝派的经典和实践中呢，也包含了大量的关于草药、符水、炼丹等医疗知识。这些呢，在古代被广泛应用于治疗疾病和延年益寿。这便是呢三教法门。感谢各位。